今天非常的无聊，所以我就去我的那个武器库里面看了我有什么武器来玩。那我心血来潮看到这把叫做史特克的枪，我一直以来都对这把枪没有什么太好的印象，所以我想说好吧，我把它练起来吧。然后就练嘛，然后练一练发现这个枪真的是给我更不好的印象了。那史特克这把枪呢，它本身的伤害算是还行啦，可是它其实就是一把没有暴击又没有触发的枪，不过其实触发还是有一点，可是它并没有写在面板上，而是比较爆炸，那个球射出去爆炸之后啊，会有机会有触发效果，也会被你的骂的影响到。他的攻击模式就是射出雪球，所以就叫他雪球枪。那个雪球打中敌人会爆炸，但是他会延迟一段时间才爆炸。然后其实你会发现好像没有很痛啊，真的觉得没有很痛。他这把枪的爆炸是会有致伤效果的，所以自己也要小心一点。而且他有飞行时间。然后你又打不太到怪物，因为他就是要等他飞过去嘛，你就尽量打，左键按着往地板上打。哎呀，我炸到玻璃啦，真的很受不了。一把没有暴击，然后又没什么触发的枪，然后又要飞行时间，还会延迟爆炸。我说真的，这最烂的几个东西全部都混在这把枪上面了。那我想了一想，这把枪到底要怎么玩呢？我想到一个办法，就是我就往地上打嘛，那我就一路走过去，这样子往地上打。哎呀，我把自己炸死。反正你不粘在敌人身上齁，就也至少粘在地上，那个范围的爆炸效果啊就可以伤到敌人了。这是我最后悔练的一把枪了吧，我觉得这就是一把报复社会的枪。哦，不是，是报复自己。如果你觉得你的风马很多，那你就练它，你就可以报复自己啊。那史特克这把枪呢，它就是没有暴击嘛，那触发也很惨。那其实，哎呀，这打这个好像还行，这一百等的怪感觉是还行啦。可是那是因为我打的是重机枪兵啊，那重机枪兵本来就比较怕腐蚀。那你说打这个轰击者才一百等哦，我就已经打不动了。这也跟触发有很大的关系啦。那我打成这样子齁，一百等的轰击者这么难打，我天，这把枪真的是没有什么伤害。而且我已经把伤害比较高的配置都放上去了。那这把枪最搞笑的一个地方就是当你放了穿透之后，那你的雪球呢就会像这样子，哇，你直接就射在墙上。欸，这怪物是直接被你穿过去的。我没有我真的觉得这个太扯了吧，他就直接这样穿过去，没有任何伤害呢。虽然很多武器爆炸型的武器啦也差不多都是这样子，可是这个效果看起来太搞笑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不能理解。我觉得这把枪最大的一个用处啊，就是拿来带新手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会把自己炸死嘛，你给那个新手一点成就感啊，我也要来救你啊，你这个老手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因为它是会延迟爆炸的东西啊，所以就算你比人家早打到啊，你也不一定说那只怪一定会是被你杀掉的。那这对新手来说会比较有游戏体验啊。他
啊，可是你自己在玩的时候，我想你应该也不太会喜欢这把枪就是了，我是这么觉得啦。啊，果然也只有老手可以驾驭它，不是新手能玩的，甚至呢连老手都不能玩。那我对这把枪的评价大概就是杀敌100，自损10000，小心爆炸，不要乱用。